观众朋友们，大家好，我是恒河，欢迎大家来到恒河观点频道。今天是2月10号，星期四。先讲第一件事情哈，在相隔了3天之后，就是关于徐州这个丰县八海母亲的这个第四份报告，总的报告一共4份哈，也就是徐州市联合调查组的第二份报告，就是前两份呢是属于丰县的联合调查组。那么后两个呢是徐州的这个调查组，那么徐州的第二份报告呢现在出来了。上次我做节目的时候呢，比较了就是丰县的两个报告和徐州的第一个报告，就他们之间的矛盾的地方。另外呢，徐州市的这个报告他们自己的疑点，那这里我就不重复了哈。我们就先看一下这个报告，新的报告。那么这个新的报告呢，它最重要的一个部分。就我们知道，最初啊，这个丰县联合调查组出的两次报告结果呢，他都是说不存在拐卖。第一次呢是说正常这个结婚，第二次呢说的是收留这个流浪的人。那么徐州市上一次的报告呢，他还采用了一个叫商某某的说法，说是带他到江苏去看病。然后呢，走失了，走失以后又没有去报案，既没有报警，也没有通知家人，所以我说那就肯定就是拐卖了，他就是拐卖人口的人了，那个说法呢，我估计在外面也没什么人相信，果不其然，就这次徐州的第二个报告呢，就确认了，说是杨某霞呢，就是被商某拐卖的，那么我就很想知道，就是上一个报告。到现在这个报告呢，只隔了3天，这个中间发生了什么样的变化？出了什么事情？是不是说上面有了新的精神或者新的指示，导致了徐州市不得不，把它说成是拐卖了？那么这里呢，我觉得有一个问题哈，就是这个丰县啊，他的调查组是怎么得出不存在拐卖的结论的？你要知道，得出拐卖的结论是很容易的，因为你只要证明这个人收了钱就是拐卖。但是不存在拐卖，这个怎么能得出来？很难的。那么他们得出这个结论一定有依据，那么这个依据是什么？现在既然徐州市的调查否定了他们的调查结果，那么这些前面撒谎的，他应该负什么样的责任？就是说，这里有法律责任，还有行政责任。法律责任的话，那当然就是这种拐卖人口的同谋了。行政责任的话呢，那就是说作为行政官员的话，你实际上是编了一个谎。这是能调查出来的东西，不是说调查不出来。调查不出来，你就说我们现在调查不出来，将来调出结果。所以说这里头还有行政责任。我很想知道将来会怎么处理。那么这几个调查报告呢，我们发现哈，他每一次呢都跟前一次有所不同，而且呢都在某种程度上呢，他是否定了前一次报告的一部分结论。那么，当然有的人说这可能是一个调查的进展，其实与其说是调查进展，我觉得还不如说，就是从一开始，这个调查报告呢就在掩盖真相，就在造假，然后呢每一次呢造假以后呢。因为太露骨了，都被网民揭穿，所以下一次呢，他就试图去修补前一次太明显的造假的地方。每一次呢，当然这有两种可能性哈，一种呢是就像挤牙膏一样的，挤出一点真相来，你指出太明显的地方，他就挤出一点真相来。但是还有一种可能性呢，他就编一个更大的谎去掩盖前面一个谎，这个可能性也是有的，这两种可能都有。结果呢，再编个谎又被网民揭穿，所以呢，他下一个呢又要去改一下，所以我很想看看啊，下一个调查报告，我估计今天出的也不是第一个，也不是最后一个调查报告，可能下面还会有，他会去说些什么话。那么我们先把最重要的地方先说了哈，就是关于这个拐卖人口的问题。那么我们现在再看一下这份报告，它一些自己奇怪的地方。上次的报告呢，比较了这个八个孩子和他们父母的 DNA， 那么确认呢，说是这八个孩子呢是亲生的。那么这次调查报告呢，他也是比较了 DNA，
但是呢，他是比较了那个叫做杨某霞的那个女人，和所谓他的亲人，就是他的母亲和他的妹妹，和他亲人的这个 DNA，那么这样的话呢，就确认了他的身份，就说他确实是他母亲的，人家给他安了一个母亲了，他母亲的女儿是那个妹妹的姐姐，那么这样子描述呢，问题呢并不太大，就说是可以讲得过去的，因为我们知道 DNA 鉴定啊是可以鉴定出来亲子关系的，而 DNA 呢，虽然他母亲已经去世了，要找到 DNA 的话呢，应该是不困难的。你像头发里面也有啊，其他很多骨头啊或者什么里面都会有，就是我们知道构成生命的这个三大基本的这个大分子结构当中哈，就是RNA、DNA 和蛋白质。这三个当中呢，其实最稳定的就是 DNA，蛋白质呢其次，RNA 是最不稳定的。RNA 在空气当中，很快1分钟就可能降解了。那么 DNA 在合适的条件下呢，可以保存几百年、上千年都可以。那如果是片段的话，没有完全降解的片段的话，最长的人家说上百万年都可能。但是，所以这部分说法呢没有大问题。但是接下来的说法呢，就不知道他们在说什么了哈。他有这么一段话说：结合调查、走访、组织辨认，这个就认定了杨某霞即是小花梅。那什么叫调查走访？是到云南这个叫富贡县亚古村去走访。那么走访你只能证明说那个村子里面曾经有过一个叫做小花梅的女孩，而且呢，那个女孩呢后来是失踪了，找不到了，你怎么也没办法证明远在江苏徐州现在被关在精神病院的那个女人就是她，你走访是访不出来的。那么他还有一句组织辨认，什么叫组织辨认？我没听懂这个意思啊，是组织当地的村民去辨认那个照片上的拴着铁链的那个女子，是不是他们记得的那个小花梅吗？这叫组织辨认。那就能够认定了，我就觉得很奇怪，这种就是多说一句话就能把事情说清楚的，为什么就不能把这个话说清楚？这个调查过程就是怎么样走访村民，问了一个什么问题，这就是多了一句话。难道是怕这个言多必失吗？就是因为以前可能是别的报告里面也是说话说多了，多说了一句可能就更容易暴露是假的呢，就不能多说一句吗？上次呢，报告他还敢说出来说鉴定部门的名称是哪个部门鉴定 DNA 的，那这次呢他就不说了，他居然说的是叫什么？叫部省市公安机关做的 DNA 鉴定。那么你想做一个 DNA 对比，为什么需要三级公安机关？没有必要嘛，一个法医实验室就足够鉴定了嘛。还是说？这个说了，这个省部市的这个部省市的这个公安机关，民众呢就没有办法去核实，而且呢也不敢去核实了。三个部门你到哪去找？你到省里还容易踢皮球，到省里，省里说我们没有做，你到市里去问，市里面说你到省里去问去，那省里说你到部里去问去，那是不是上次报告出来以后，我觉得哈？肯定有很多民众给这个南京医科大学的司法鉴定所去打电话，去询问你们怎么鉴定的，有没有结果，能不能公布？是不是打电话的人太多，所以他们这次就不敢公布了？那这里头都有很多疑问。那么其中呢，这里还有一个大问题，我觉得呢是值得去讨论一下的，就是这个杨某霞的"牙"。我很抱歉哈，我对这位女子的称呼，我现在还是不能够习惯于称她为小花梅。因为我不知道应该怎么称呼她，这个受尽折磨的女子哈，我不知道怎么去称呼她，因为我不能确定她就是小花梅，因为只有中共说她是叫小花梅，所以我现在还是把她叫做杨某霞，毕竟这个呢是，最开始的时候称呼她的，将来有了更合适的称呼，我们可以换个名字。那么上次报告呢就说她是牙都掉了嘛，是因为严重的牙周炎。但是民间不相信，民间相信呢，只是因为他反抗后来被拔掉的。
从我个人来说的话呢，我宁愿相信民间的说法，就是就事论事，我们不谈中共以前撒谎的事情啊，就这一件事情，官方自己已经不断的去证明他们的说法是不可信的，所以我没有理由相信他们的里面哪一个重大事件的说法是真的。那么还有一个疑点哈，就是根据这个报告呢里面提到的，就是说为保障杨某霞及其家人的基本生活，这个丰县民政部门呢对他们进行了低保保险保障，教育部门呢落实学生资助政策。这里就有一个问题了，他说的是杨某霞及其家人，也就是说呢把这个杨某霞当作这一家的家长了。那么他的意思潜台词呢就是说这个低保和这个教育救助是在他所谓的丈夫董某明被抓以后的事情，因为在抓之前的话应该是以董某明为家长的。也就是说呢他的暗示呢是这些政策都是以杨某霞的名义作为，就是把杨某霞作为救助对象来给的。那么这就和丰县调查组的这个结果所说的不一样了，因为丰县调查组说的呢是从2014年以来就一直在给他家各种救助和低保，甚至还有什么危房改造的补助，让他盖了四间新房，在农村啊盖四间新房很不容易的事情啊。那么这两个说法哪一个说法更接近事实呢？我认为哈，反而是丰县调查组的说法比较符合事实，因为丰县调查组在那时候说这一段就是给他补助的时候啊是没有撒谎的动机的。那么问题就在于丰县调查组的这个说法为什么现在要被很巧妙的改变了呢？是因为丰县调查组的说法呢很容易被质疑，就是说为什么一个违反了一胎化的家庭不但不被罚款还要给补助，这个在中国是极其罕见的。那么徐州是后来这个新的报告呢显然在试图淡化这一点，就大家不要去追问了，但是呢他又不能明说，所以呢就是说徐州市呢他需要在解释这家人家违法，政府为什么不制裁反而补助，另外呢又要体现共产党给他们这个家庭的温暖，就这两件事情呢是矛盾的，是对立的。但是呢他是两个都想要，所以呢他就在这里头就等于是搞平衡走钢丝。这就是他为什么把救助的时间呢故意去模糊化了。他也没说是，他也没说不是，让你感觉大概是这么回事。那么这几天呢很多网友呢都在网上介绍自己的经历，就是一些拐卖人口拐卖妇女的事件。那么还有一些人呢自己参加了救助这些被拐卖妇女的故事。那么其中呢我觉得不少人呢谈到了就在绑架拐卖或者是救人的这个过程当中呢，当地的警方不但不帮助这些受害者，他往往还去帮助那些施害者去抓捕逃跑或者被救的受害者。我觉得这才是拐卖妇女在中国猖獗而且是屡禁不止的这种最重要的原因。网上这一类的事件其实一直都是在披露的。按照中共网络监控的严密的程度来看的话，那么这些事件呢这个当局是不可能不知道的。如果说当局真的想处理这些事情，绝对不是做不到的，因为他肯定，我们在这之前就看到很多网上东西这个有这种事件的这个披露，只能说当局故意视而不见，就是这也不是用警察就是基层警察腐败就能够解释得了的，因为基层警察的腐败它只能在某一个地方，它不可能这么普遍，更不可能在网络上被当局故意视而不见。所以这才是至少这一个方向可以看到就中国的拐卖人口它的真正的背后的因素是什么。好，现在我再简单谈一下另外一件事情哈。美国国会呢有一个提案制裁中共官员，包括中共全国代表大会的成员。
那么我先讲一下另外一件事情哈，这两件事情相关的，就是网上这几天呢在流传一篇很长的文章，叫《客观评价习近平》，简称客评。这篇文章呢对当今中共所面临的困境、政策现状和走向都有非常详细的分析，有些分析是相当到位的。以后呢有机会我会去讨论，也就是碰到合适的话题的时候，如果这篇文章里面谈到过呢，我会就这个话题。在文章这部分谈一谈，因为这篇文章呢，它的时效性不强，有很多事情呢会继续。我这里只说一下，就是为什么把制裁中共党代会的成员和这篇文章联系起来。克平呢这篇文章呢，首先是发表在留言网，这个网我以前没有看过，甚至都没有听说过，也不知道它的背景是什么。后来呢，被法广全文转载以后呢，开始在网上流传。我觉得实际上发表在什么地方并不重要，重要的是这个文章的内容和观点有没有独到之处，有没有参考价值。如果说他分析的能够解释很多社会现象的，那不管发在哪里，这个文章都是值得去看一看的。那么这里呢，我主要是就美国制裁中共高官和文章当中提到的，就是相应的中共官场的动向，说一下。那么，克平这篇文章当中呢，有一个小节的题目叫做《习近平的危机三：绝对不忠诚》。这里面提到呢，就是说习近平和资本的战争，其实代表着他与整个官僚系统的对立。而美国呢，也出台法案禁止侵犯人权的官员入境。他说，这破坏了官僚系统最核心的利益，因为他们不能进入西方这个国境的话呢，就等于割绝了自己的财产。他还说，一个独裁者能受到多少拥护，归根结底呢，源于他能够创造多少最大的共同利益。而这也是大家不愿意推翻邓小平路线的这个原因。好，我们现在来讨论一下，我们姑且不论哈，美国制裁中共的官员究竟是由中共自己严重侵犯人权引起的呢，还是习近平的对外政策导致的？我想两个因素都有，但肯定的是，制裁确实打中了中共官员的要害，因为毕竟绝大多数的官员呢是要考虑自己的退路的，而且绝大部分的官员呢是通过贪腐积累了大量的财富，而这些财富放在中国是不安全的，只有转移到国外来。所以他们并不希望由于中美的对抗而侵犯了自己个人和家族的利益。当然，从表面上我们看不出制裁对具体某个官员的打击有多大，因为中共仍然是黑箱操作。就是相对开放的香港，被制裁的官员呢也都装得若无其事的样子。但是克平这篇文章呢，显然那一段哈，他是体制内的人写的，对中共高层的运作呢是非常熟悉的。可以说，从内部提示了一些外人只能猜测的事情。你像这种针对个人制裁、对中共官员的这个打击和甚至对中共高层的这个权力斗争都有影响的。那么这就让我想起来哈，就是维基解密呢，当时披露过美国外交电文，其中呢谈到了一个薄熙来被贬到重庆的故事。薄熙来呢，由于积极迫害法轮功，主要是在当时在大连和辽宁负责期间，又因为他后来呢当了商务部长，出国的机会多，所以呢他被在海外被起诉的机会呢也就多，所以多次被法轮功学员起诉。我记得最后一次起诉呢是在加拿大，被起诉以后呢，他还取消了原计划到美国的访问。那么以后发生的事情，就他回国以后发生了什么事情，我们都不知道，包括起诉的原告那些法轮功学员都不知道，甚至不知道跟起诉会有什么关系，对被告有什么影响，一直到这个外交电文被披露，维基解密披露以后呢，才知道说中央呢在当时安排这个位置的时候，温家宝呢就反对，对薄熙来进一步的在中央的这个升迁，他理由呢是他在海外被起诉太多，形象不好，不适合代表中国。那么再加上吴仪呢也支持温家宝，当然还有很多我们不知道的内幕了。最终呢就导致薄熙来被贬到了重庆，
因为从商务部长到重庆当市委书记，其实是讲是讲一方的霸王，但实际上是贬到外围去了。所以他为了后来为了这个重回中央，要出奇制胜嘛，所以才有了后来的唱红打黑，才有了王立军的一个耳光，才有了后来持续多年中共高层的这个政坛的震荡。这就让我想起来了，就是以前70年代很流行的一个理论叫做混沌理论，chaology。这个理论里面呢，其实有一个例子哈，就是说巴西热带森林当中的一只蝴蝶扇动一翅膀以后，最终导致太平洋上面的飓风。就有这么一个说法，它的意思呢就是说，世界上所有的事物都是有连带关系的。那么一个小小的一件事情，像蝴蝶扇下翅膀，那算多大事情呢？但可能通过一系列的连锁反应，有某种特定的因素，最后导致了一个重大事件的发生，是这个意思。这里所说的呢，就是说一些制裁，从表面上你不见得能看出和政局动荡有什么关系，但是呢，它是多种因素之一，最终可能真的是一个重要因素。好，现在我们回到这个讲制裁这方面哈。这一次呢是一些众议员的提案，还没有成为法案。但是可以看到美国政界的一个趋势，就是对侵犯人权的一定要针对个人去制裁。这个提案呢针对的是中共的高官，包括全国党代会的代表。为什么要制裁党代会的全体代表嘛？听起来的话，你制裁某一个这个部门的官员，或者是主要官员，因为他这个部门做了什么坏事，为什么要制裁这个全体代表呢？我觉得哈，很可能是因为法案列举的中共的各项侵犯人权的问题，包括新疆的集中营啊，包括这个香港的国安法呀，包括这个侵扰台湾啊，这些，它大部分都是中共党代会定下的政策，然后通过人大立法或者是司法来实现的。真正决策的是中共，而中共的党代会呢，他就是这个党代会的代表，就是中共的核心成员。当然他就应该承担各种责任，包括法律诉讼和包括制裁，他都必须承担。那么这个法案呢，它将禁止被制裁的中共官员进入美国，这里就包括2000多名党员，而且阻止他们的家人入境。这些中共官员及其家人呢，也将被经济制裁，甚至连在中国经营的美国公司都不能够和这些受制裁的个人进行任何交易或者是业务，这是很厉害。对于这些官员来说的话呢，那么多的财产和家人在美国，这个打击是非常大的。按照克平这个说法的话呢，那篇文章的说法，这种做法肯定会加剧党内的不满，也就加剧20大之前的权力斗争的程度。毕竟全国党代会的代表相当多的人又是省部级以及省部级以上的高官，所以他们为了维护自己的利益，也会在20大之前的布局当中去尽量争取，去尽量的去争取他们的利益。今天呢就跟大家讨论到这里。如果喜欢我的节目的话呢，请别忘记订阅、点赞和转发。另外呢，我在优乐客会员网站上的专题篇节目呢，还是每周六晚上美东时间9点在油管播出。如果错过油管播出的话呢，就可以到这个会员网站上去看。希望大家能够订阅支持，也感谢大家对我节目的支持。我们下次节目时间再见。